现在这样不好看吗？我现在是没有办法，因为我前面因为拍古装戏要戴那个头套嘛，头套它剃了那个发，对，发际线它剃了之后，可能我必须要用这个刘海来遮。如果可能露出额头的话，我前面要用粉底盖，有的时候盖的不是特别的那么的真实吧。分什么情况吧。如果跳舞的话，我喜欢有刘海；不跳舞的戏就不要刘海。迟迟未知，迟不知，未不知，没有意思，慢慢分开，世界终止。掌声平常背后的奇落装作听错，看完空中那些所谓的过去过